今天宰了个羊，吃新鲜的手扒肉啊！现在这个天气挺干干的，不冷不热，想吃肉就得新鲜的，存不住肉了。现在，哎、哥要吃手扒肉啊，那不挺好？哥，我去放锅。嗯，不干活难受啊。我来倒水。姐夫，我最爱吃手扒肉了，那不挺好？喝水好了。嗯。 看我们这个新鲜的羊肉，颤抖呢。羊腿肉，五花三层的羊排，这个是大拉板，脖子肉，羊蝎子，还有素鸡骨，全倒上还有这个羊尾巴，就是半只羊。这肉满满一锅啊，放一把黄豆粒这么大的猪肉大粒盐。 在我们草原上煮这样的新鲜的手扒肉，只放一把咸盐，有肉有盐，行走天下。一会儿水开了以后，肉沫血沫捞一遍。手扒肉开锅了，把这个肉沫撇掉、啊，再尝一尝咸淡。嗯，有点淡的，再放点咸盐，再放点大粒盐。手煮手扒肉，肉烫咸点，肉才入味呢。我们的手扒肉再煮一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 好，期待呀，哥。嗯。